王其正、洪世伟2度通过了策划。你要在那个当下去跟他们说你没有，他们就不会去接。到阎罗王那里说我没有做，你只要有一个证据，就判不下去。证人的指认错误是冤案成因很大的一个可能性。华视台语新闻杂志，2009年，一只屏东东港的渔船协助一个台商为菲律宾寄货到台湾，想要到互警方查到，这个货品有藏毒品海洛因。船长陈辉成甲帮忙交货的台商的朋友林进良，拢互判刑18年。一直到台湾冤狱平反协会展开救援，加上台商尾也有承认，讲因2个人确实是不知情。这个案件才伫10月冬后的2022年得到翻转，但是无辜者伫平反了后，阁要安怎重新来过因的人生呢？做回来关心。这件事情发生，我也是跟他们一样在捕鱼啊。我以前的成绩很好啊，大家都认识一个陈某胜。啊，然后寄3个鱼啊，你人生全拢改变去。船啊，有都拢无去啊，怀念一定怀念。一手创业卡的，司法5我这几年安尼，啊，都拢无去啊。就在这边开港啊！下锅的时候在这里下锅。坐伫船尾，头毛白苍苍的陈辉成，是东港过去了黑暗层产业的专家。伊做厉害，从事这捕捞工作，伊做厉害。我等下讨后天跟他创一个咯。迄是不是做夭寿棍啊？迄个大家拢做好的朋友。边爱林建良，买是1个月赚60万，有6只船的船头家，2个人拢牵涉到2009年，和南台湾拢经调解渔船运毒案。没有这件事情发生，我也是跟他们一样在捕鱼啊。我以前的成绩很好啊，大家都认识一个陈某胜。啊，就是因为阮是拢离渔行才咧出入嘛，今仔2个才会红海啊，才清惨啊。代志发生到当已经10天，2个人对各种细节甲时间地点的记忆，拢也搁真清楚。伫林志龙因遐掠到迄个小龙庄啊嘛，知影内底有毒品啊，就问伊看这物件是红载倒来，啊伊甲伊讲我这只船啊，叫得利10号啦，警察才过来找我啦，啊伊来伊就讲问我看我是陈火胜嘛，我讲是啦，好安啦，啊伊讲你已经出代志啊啦，机啊内底16袋海洛因啦。这个船长室内底有4卡箱啦，算讲1卡是林金琴寄的，啊，佮有3卡是我的朋友寄的，大家好朋友，啊，他有可能伊讲会寄遐的要害咱啊，伊就是寄3台机啊，咱帮伊替代安尔，啊，当然袂当得啊，这就分离啊，这安就无当排解啊，伊知影我要转台湾，啊，所以伊甲我讲，迄成哥啊，讲听讲你要倒台湾哦，我讲晓。你也要倒吼，我3台机啊叫你倒咧安尼啦，倒修理咧安啦。我讲好啊，我喺船长室内底放咧安尼，安尼。啊，我19号开转来啊，台湾迄早起7点我就入港啊。我迄阵拍电话我，讲玲啊，迄先啊船啊已经入来东港啊，拜托个你去给我关带。啊，箱仔顶有写对方的名的电话啦，啊，你甲拍互伊，伊就来赶倒修理啊，修理你的我搁要寄船啊，赶紧寄过安尼啊。我拍互迄先啊，迄先啊讲伊咧抬鱼啊，伊无闲通去啊。讲啊无要紧啊，啊你若要去船啊，你才迄落拍电话互我，是委婉头前给你才甲我讲一个安就好啊。想也想不到，这卡怎想我，互因的讨海人生拢总遭精。伊顶悬有写对方的电话嘛，
我全照迄个对方的电话，甲拍互伊嘛。即摆来的时阵吼，拿一支粉要我食啦，我讲我无食粉安尼啦。迄个金棍啊，骑迄3台歹机啊伫遐，行伊的车后斗啊，迄个后斗啊掀开点，要放的，咱打就冲来为个车头炸的安那。其中一个组员问我讲：“你敢知影迄啥物物件？”我3台歹机啊，讲无呢，迄内底是毒品呢。我转甲伊回答讲我互设计去啊，安尼啦。迄个咱打迄个组员，迄个嘛直接就甲我回答就对啊。讲我知影恁冤枉的，阮已经甲鉴定要2年外，要3年啊。车顶就咧甲我讲啊，讲阮已经监听8个月啊，拢无听到恁的声音啦。恁也无通联，也无迄个语文啥拢总无啦。我就知影讲，恁这是无辜的啊。诚心的法官唔信警方的证据，关键证人大伤林金quyền去互通缉，杨哥伊拢伊伫老店菲律宾，并无出庭。拍官司就拍3年外，拢无看到伊个人啊。律师讲伊有写金quyền写买大迄是安尼有，安尼即个证据有效果无啊？法官甲伊讲无效果，逐摆就讲不得采信。指控迄1年8月，陈辉成甲林建良互法官依照运毒罪，各判18年徒刑。我记忆上深的哦，过天光要开临时庭的时阵，何顺大哥我讲一句话，我还记着。我讲伊3暝吼，规暝拢困袂去，拢想袂开啊，用要自杀啦。2个故意人清清白白，你无张持，你管用这种一生无以为的代志，我哪会袂记啊？真正我是讲安尼啊，即个日子是变怎过啊？即个安尼真正有艰苦的就对啦，就安尼，陈辉成入监服刑8天。我入去第3天，因就去的时阵，大家伫遐好甲规暝拢袂困一下，嘛是安踮遐想想咧，目屎流流咧，安尼讲，毋知当时才我当出去啊。林建良唔甘愿互冤枉，选择逃亡。我无做，我入去，互你判18年入去，关一日比人关1年搁较忝，短短的2日，我全选择讲，我无见入去，我要出逃就对啊。倒一日算一日啦，打临时工啦，请顾问啦，但是迄无登记啦，因为咱会惊嘛，咱会惊讲你若一种通缉的，你若久，惊会出破。暗时你是不是拢唔敢开店？唔敢，我拢电视嘛看无声，狗互咧开对唔对？电视先禁息，看外口是啥物情形。家己会惊啦，唔知什么时阵警察会来。林建良逃亡5天，运动的冤屈也判2601天，共款的冤屈，陈辉成也判3653天。一直到贩毒集团主谋大伤林金quyền等来台湾到案，人家死前冤枉。也是因为林金群他回台投案之后说明了细节，这也是成为后来提起再审的关键证据。那法院后来因为这个关键证人出现了，把当时的情况说得很仔细，也证明说陈火生确实不知道他在意的箱子里面有毒品，所以法官后来就判无罪。总算向家己清白。然而，68岁的陈辉成10天的人生就安尼白了去，个别开过刀，体力甲较早未比起。厉害的船仔咧显咧顶动吼，咱咧行路吼，就爱换物件，甲起会使啊。太久没有上船了，刚出去就一直吐了。以前不会啊。以前到菲律宾都不会吐。对啊。陈辉成有当阵会坐朋友的船去掠鱼仔。变调的青春，讨海人的梦，敢若会当伫海顶找找安慰。我船仔当咧讨好的时阵，安尼一抓拢200多万咧卖啊，家己创制出来啦，哇，一寡财路拢转去啊。这头毛吼，较早咧讨海吼，
拢无信心啦，出代志啊，搁入去安尼才开始入背。手内的相片是40岁迄当，以为家己打做第一只渔船得20号。嘛是会怀念啊，即只船安尼缀阮10几年安尼，或者金盆啊、母甲安尼，逐项遐都无去，土地也无去啦，啊船也袂当大安啦，对啊，像个一张梦安尼顶。这毋是梦，是陈慧成真实的人生。同款红冤枉十当的，也有林建良。我迄阵遮济只船啊，等下我5年后拄啊剩一只啦，怀念一定怀念的啊！一手创业卡的，经过司法5外7几年安尼，啊都拢无去啊！啊一个黄金的时间，恁全给我误去，人是有几变春天行行，啊我哪有可能袂怨恨啦？最高法院通过说，定说我爸那个再审通过，并停止刑法施行。那时候接到那个国号信的时候，当下我是在那哭了，我抱着我爸哭。对，因为毕竟等了5年。虽然世情艰困，也是伫林建良一口罩的心内留下阴影。早上的时候，奇怪，就看到电视明明在播，怎么没有声音？就看到自己一个人坐在沙发上看电视，听到林建龙挂号，每次都听到都很担心，就不晓得说这个消息是好的还是不好的，都会担心，因为从以前接到法院的传单啦等等之类，都蛮担心的。19年才那个正式那个无罪定谳的，不单是对我爸来讲，我觉得对我跟甚至我妈我姐来讲，10年每个人都是自己的黄金岁月。我觉得都因为司法这样的误判，把我们10年的黄金岁月都毁掉了。冤案对受害者甲家属来讲，就像人生红白的重点。本地应该保障人权的司法，说转变因的人生。法官判了有罪，其实是利用一些推论的方式来推论说，主观上你可能知道里面有毒品，从头到尾都没有从菲律宾回来台湾。也是因为这个关键证人他没有回来台湾，导致没有人能帮陈果胜证明说，当时他拿箱子的时候真的不知道里面 DVD 机里面有毒品。期待司法改革，莫阁有其他家庭受着苦难。但慧成、林建良当过冤罪水管，命运逆转，也总算等待自由的后半世人。